双击加关注，每天学电路。大家好，这里是梅登课堂。我们来看这个电冰箱的电路图。在这个电冰箱的电路图当中，有一个特殊的，而且呢有相当关键的一个元器件，我们尤其要引起重视。这个叫做化双熔断器。当这个熔断器开路的前提下，那么整个电路它就会停止工作。我们只要分析一下这个电路就知道了。这是电源插头220伏，上是火线，下面是零线，中间是接地，这是3星插头线，也就是棕色线出来，这是主干线，主干线接了一个温度控制器，再到一个定时器，通过定时器再出来化双一个温控器，温控器下来又串联了一个化双加热器，在化双加热器的后面主干路上串联了一个熔断器，从熔断器输出端返回到这个3星插头的零线，整个电路呢就构成一个闭合的这个环路。可以想，这个熔断器一旦开路，那么整个电路它就不通了。所以我们在检查这个电路的时候重点要排查这个熔断器，这是一个比较容易损坏的一个带有保险丝特点色的这个熔断器的形状。那么这个元器件呢，我们通过万能表去分明打，就可以判断它的好坏，直接并联在这两端，应该发出这个嘟嘟声的声音，那就证明是好的。